妻爱，所有践踏当时牺牲的人，无论用任何藉口，都是同历史作对。我们是绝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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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能够忘记这件事。六四死的人是为所有的中国人，所有希望推翻中共专政的人而死的，我们不会忘记他们，是因为他们是争取民主的烈士。我们在香港没有遭受更加大的镇压，是因为共产党害怕再有六四，香港是不能够成为他们生金蛋的金鹅。我呼吁所有的香港人，六月四号去维园，人民英雄永垂不朽，人民英雄永垂不朽，红夫之眷遗臭万年，红夫之眷遗臭万年。